让你喝这么多。没有喝多。跟生病的时候一样，这么爱撒娇。你在做什么？脱了衬衣睡舒服点。你叶舒伟，你别耍酒疯啊！那又怎样？你没喝醉就给我起开！你乖啊，你先。起来，我就给你泡蜂蜜水，啊。一直都处理得很好，别走，你要幸福。我会的。你也要幸福。需要帮忙吗？头疼。谁让你喝那么多的？玉总呢？他怎么不在？这是他拉着我喝的啊。刚才不知道是喝大了，还是哭晕了。我找人送他回去了。哎，我送你回家吧。嗯。你刚问医生呢，是怎么样？说我还没说你呢。对不起啊，要怪就怪玉生，不然我先找你。后来